再过几天就是双十国庆，那么今年总统府的国庆大典接待贵宾的重任是依照往例由明传大学来负责。不过这回不只有15位金钗，也是因应建国百年，也首度甄选来15位的南京帅来加入亲善服务队。穿着大红连身旗袍，他们是每年总统府前在国庆典礼上看到的亲善服务队名传金钗。贵宾这边请。我们是亲善服务队。今年不止金钗，因应建国100年，还首度推出名传金帅。不过要当金钗金帅可不简单，第一关得从长相选起。金钗身高一律要在160到170公分之间，外貌端庄、修长、稳重，脸上不得有痣或者是长痘痘。这次国庆不但照往例得梳上包头，放上大地色的眼影，还会穿上新版大红色旗袍。而男生身高要求在180公分以上，热情、积极、稳重是必要的条件。还找来造型师剪发，国庆日当天会穿上黑色西装，但是不论男女，外语能力一定要够强。我们会当评审，然后我们像类似走台步一样，走台步一样，然后做自我介绍，然后我们从中200到300到400，我们去从中挑选，大概两校区大概有60位。早在前校长包德明还在世的时候，人选都是由包校长亲选，就连造型也是校长的翻版。以前包校长出现在公开场合，一定梳着整齐包头，连身旗袍。名传金钗的造型概念就是这样来的。说到名传金钗，其实早在民国53年，先总统蒋公在中山楼举行教师节颁奖典礼时，就请名传大学协助颁奖。72年国庆阅兵，名传组了一支160人的女学生联队，让中外贵宾留下深刻印象，也打下名号。二，一。踢正步靠墙练站姿，要有好的仪态，从入选成为金钗金帅开始，任何小细节就得从平时扎根。注意一下阶梯往前，当你发现贵宾脚步变快的时候，你自己脚步也可以稍微快一点点，就是尽量保持跟他有一个箭步的距离。距离国庆倒数计时，校方特别找来10年前也是金钗的学姐，在最后关头叮咛小细节，因为在贵宾面前不得出差错。是一个月我就瘦了5到6公斤了。方法是？方法就是我刚刚讲的，不能吃淀粉，然后一定要去运动。像我原本我就会比较驼背，因为其实我185，但是因为我驼背看起来只有182、183，那其实挺胸之后才是我原本身高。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因为在国庆日招待贵宾，不只是金钗金帅们的荣誉，也是国家的门面。